身体不要晃，身体不要晃。那你还用最轻的哑铃，靠！指导也在看啊。挺胸，对，核心收紧就好了。手不要滑那么高，身体不要转，核心出力哈。它主要是训练到核心抗旋转。对，手肘靠近肋骨就好，然后身体尽量躯干不要旋转。对，对，下半身再晃，不要那么晃。对。 再稳一点就好了，不用做那么快，慢慢做就好了。肩膀、手肘成一直线，双脚稍微打开一点，成大字形。核心收紧，吸饱气，吸气，吸气。